桃园最有历史的南门市场浴火重生，有非常多历史悠久的小吃。你看这个本皮多软，每一家早餐店哦都是大排长龙哦。真的很香，真的是家传秘方哦。火候刚刚好，蔬菜都是脆的，里面全是猪肉的香味。所以这个店50年不是浪得虚名，对啊，真的是有料。我现在在南门市场附近哦，不过不是台北的南门市场，是桃园的南门市场。你知道我背后这个景福宫哦，桃园呢，以前在1809年的时候建成，就是这个景福宫为中心，分别建了北门、南门、东门、西门。这跟台北的景福门很像哦。我今天才知道，原来桃园的历史比台北的建成的历史还要悠久。但是同样的，这个地方建成以后呢，就发展出非常好的市集文化。我现在要去的南门市场呢，里面就有很悠久的这些好吃的小吃啊，文化街的早餐店啊，还有很多生活采买很方便的、很便利的一些地方。我今天呢，跟桃园市长张善政就有约啊，他要带我去逛南门市场。市长好，南门市场好热闹。是啊，陈市长，欢迎到桃园最有历史的南门市场，在桃园可以说是数一数二，年代很久，但是真正聚集是在大概40年代，到现在已经超过60年。它基本上是中山路、三民路跟南华街整个包围起来的范围。对，那前一阵子不巧有火灾，但是呢，我说浴火重生，火灾以后积极的去整理，所以后来停顿的时间非常短，在农历年前其实就让它恢复营业。现在整理过了以后，不管在公安、公共卫生上面都比原来进步很多了。听说这边有非常多历史悠久的小吃。这家是一个老店，50年了，50年了，在地人都非常知道哪里有好吃，就这里。它是用冷油泡的，属于彰化肉圆的系统哦。你看这个本皮多软，你看丢丢的哈，有 Q 弹。我刚看它做粉浆比较浓稠的哦，然后呢，它里面的内馅呢就是卷腿肉呢切成肉块，再来就是笋丁，还有一颗鹌鹑蛋，然后呢抹上这个粉浆以后先蒸再油泡，不是炸的比较过度的，它是用冷油浸泡的方式，所以还是属于我喜欢的那种像和田玉那样子的温润的口感哦。你知道吗？市长刚刚先吃肉，然后说要先吃蛋白质才能吃淀粉。对，我们的副市长是医生哈，那么很多上了年纪的人哈，都有血糖高的问题，空肚子先吃淀粉，马上转化成血糖，血糖就飙高。您我年纪如果说要注意血糖的话，以后不要再先吃淀粉啊。我每次吃肉圆就说，这家肉圆有没有笋丁？如果有笋丁，表示它是传统的。道地的，对，道地的。对，现在虽然包了肉，可是笋丁还是很重要。对啊，你肉的口感跟笋丁的口感要综合在一起，才有好吃的感觉。对对对，那个笋是脆的，然后这个蛋，真的是肉派，不骗你，你看。厚厚羹里面有鱿鱼，有肉丸，也是蛋白质多。它这个肉羹它都自己直接现做的。它汤的配料也不简单哦，汤头加了1匙独门的酱料，我觉得酱料里面有沙茶的成分，带出那个辣的感觉。所以这个店50年不是浪得虚名，对啊，真的是有料。这是有名的店。市长谈到说，这个市场之前有火灾啊，那么快就可以复原？市场是经济发展局在管，公安是消防局在管，附近这些道路交通局在管，所以很多面向，我们的副市长花了很多心亲自督军。后面遭受池鱼之江的是公有的，我们就把它重建，让他们原来摊贩再回来，也趁着机会把附近道路重整一遍，消防安全、公安全部都检查过一遍，去年都大力整顿。因为你去市议员跟我说，哎呀，他太有感，以前去市场买菜很痛苦，过马路乱乱的、脏脏的，现在他去市场买菜是非常赏心悦目的。哦，那米粉汤也是很有名的。对。老板好。老店，客家老店，60年，60年。市长特别介绍叫我来吃这边的菜包。
现在还是阿嬷在做吗？现在已经换婆婆，然后就是我老公他们第三代。真的是家传秘方哦。这就是那个粉红色粉的，红菜包，对，我们家的招牌。粉红色就喜气，大家就喜欢。很香哎。真的很香。哦，里面很多东西很好吃哦，很脆。皮很 Q。里面除了萝卜丝还有什么？蒜苗、虾皮，那我们虾皮是我们自己炸猪的去炒，哦，很香啊，对因为猪油其实可以提升那个香气。不好意思，我可不可以再试一下你的那个？太多意，可以啊。市长推荐的，我一定要再吃一下。哦，口感完全不同哎，你看，真的很好吃。同样是萝卜丝，处理方式跟菜包完全不一样，那个比较粗，然后这个料很细，可能还刷水腌过，对不对？对，这皮比较厚，嗯，更 Q。绿色是用艾草，艾草哦，很健康哦，所以它的饼皮的做法跟这个也不一样。不一样。我买了1串龟掌，而且还有减重1串，我吃了以后就决定买。南门市场特色不止这些，还有很多好东西。那它一早市就开始，很多人就来得早可以吃得饱。你有时间，你可以再多逛一下。哦，你刚刚介绍的米粉汤啊，米粉汤还有那个早餐店，我都要来吃。水煎包等等哦，对。我现在就找到这家南门米粉汤，我现在要过来试这个他推荐的米粉汤。老板，麻烦你一个米粉汤哈。好。这家在这边已经开了40多年了，它就是油葱酥、韭菜构成的米粉汤。它这个米粉呢是桃园的那个再来米所做的米粉。它跟台北的东门米粉汤是不一样的，它是比较偏中部的米粉做法，它是用粗短的这个米粉。那这个粗米粉呢，里面的汤头最重要，大骨啊、干莲、大肠啊，所有的东西在里面炖，炖完以后拿出来，那个汤头留下来，里面全是猪肉的香味，各种猪的部位融合成这个汤头。其他东西再进去卤，再继续汤头浸一下，拿出来切盘。它这家店啊，肠子非常出名，5种部位的肠子，我点了它最简单的大肠，肠子就很脆，那个肉是软的，肠子是脆的。五仔肉，我点的是最后一份，这片肉是非常非常软的，好吃。它的油豆腐啊，不是自己做的，油豆腐是跟一个他很习惯合作的厂商合作了几10年，都是买这家的油豆腐。很多人就买完菜之后再来吃一个米粉汤，这是很暖胃、解除疲劳的一个地方啊。明德宫前面这条有早餐一条街之称的文化街上面每一家早餐店都是大排长龙哇，那个人潮真的是非常的汹涌我就很好奇，来吃吃看这个早餐一条街。第一家吃的就是这个南门林记的水煎包，这家非常有名永远都是大排长龙，好像6点就开了它的号码牌是50号一轮，我刚刚领的时候是4号，已经不知道第几轮的它就是只卖1种高丽菜水煎包，领了这个水煎包拿到手上开始烫的，其实我有点担心。你都知道我有技巧，我刚刚咬了以后不直接先咬开，我先吸，所以有可能爆浆的东西是被我吸掉了。你看看里面的高丽菜多么的翠绿，很漂亮高丽菜的那个甜味全部都出来了。它里面有肉末、虾米，有一些辛香料，很清爽的口味，有一点点辛香味，但它不重，很简单的味道，但是很好吃。1颗20块，我买2颗刚刚好。这个是人家推荐非常好吃的店难怪大排长龙。这家店也蛮传奇的，南门市场的早餐是非常竞争的。老板他就想起小时候妈妈在家里面做的这个蛋饼，就是用这种面糊古早味的口感，所以他就把这个店名取名叫做故乡之味，就是怀念他妈妈的。
现在这种面糊蛋饼是最流行的，甚至日本人都喜欢来台湾吃这种面糊的蛋饼。偶发的点子、怀旧的这种古早味，反而变成一个创新的人气商品啊！还蛮好吃的，吃起来有很多惊喜耶，里面还有加玉米耶。面糊的这种蛋饼啊，它的口感是偏软的，很容易入口。它的蛋啊是隐藏在里面的，不像我们在很多在台北吃到的蛋饼，在煎的过程中它就发起来，很有蓬松感。它是可以吃出各个不同的味道，蛋有蛋的味道，面糊有面糊的香味，又加上了玉米，味道区隔开有层次，这是这家的特色。它的新口味哈，起司，我们的制作团队漂亮的年轻记者，他就特别推荐起司的。我本来是有点拒绝的，因为我是老人家。但是我想想，总是要吃吃年轻人的口味。起司有个意外的效果，它除了在里面融化，产生起司的香味之外，它会带出甜的感觉，不错哎。有时候还是要听听年轻人的意见哈。这家店本来是开在水煎包的旁边，那1年前搬到现在这个地方。这个是南门第一家广东肠粉啊，这是非常有名的店，其实是大排长龙，我排了快40分钟才吃到，因为她就是一个小姑娘一个人撑起一个店，包括付钱都要自己付钱，自己找钱这个是我们制作人他们特别推荐的说非常好吃。其实我是很期待的，当然我排了40分钟，我就会特别的挑剔。牛肉跟鲜虾是我惯常吃到的香港广东的这种肠粉的口味，那这家加了一个鲜科，而且变它的招牌。肠粉第一个一定要滑润，要非常的嫩，这点是过关的。而且那个蛋香吃得到它跟我们一般的茶楼吃的肠粉不一样。那一般茶楼都是裹在肠粉里面，它不是，它就是直接剔起来，这样弄出来。作为这个早餐店，这样是比较利落的了它的虾仁第一个好大，第二个好脆，牛肉好嫩今天特别点了它的这个蚵仔肠粉，我想说那个肠粉那么滑嫩，那蚵仔又是软嫩，不知道什么口感，直接进去蒸蚵仔，原来它是把蚵仔单独处理的。它的蚵仔很好吃，你看多大颗所以它蒸到那个时间火候刚刚好，蔬菜都是脆的，而且这个油葱我觉得提味的效果非常好。我必须要吃一下它的辣椒，好辣！果真非常的辣，虽然辣，但是是好吃的。听说它从6点就开始，一直做到1、2点的时候收摊。其实我在那边排队，一直看着他做其实蛮佩服的。有个小姑娘，一个人撑起一家店，什么东西都非常的利落，有条不紊。她一面点餐，我注意到她从来没有拉错第几个是有加料的，第几个是加蛋加青菜的，她清清楚楚，这点很不简单。不过我觉得早餐吃这个太奢侈了，什么东西都有，这家我很推荐。我现在在桃园南门市场的南门饭团它是创立于民国62年。好在我们的制作人过来抢，因为他们一开始推荐我吃的是黑胡椒猪排饭团，我想说，饭团哪有包猪排的？我还有点排斥。结果呢，最早卖完就是它，所以我没抢到。葱蛋也卖完，连白米都不够了，所以呢，最后我就抢到最后一个黑白饭团卤蛋饭团。听到没有？油条还是脆的，这是关键。我最怕咬进去那个饭团那油条已经软了，即使有点时间了。传统的肉松、酸菜、菜脯都有，道地的，我发现还蛮好吃的，所以一口接一口吃。我修正我的观念，这个紫米包咸的饭团也是不错的。这就是
南门饭团，好吃。我今天呢，跟桃园市长张善政逛了桃园的南门市场，听他的推荐呢，吃了好吃的肉圆、客家菜包、叉桂，还有吃了这个米粉汤啊。我也去吃了他推荐的文化街的早餐店水煎包啊、广东肠粉啊、饭团，还有面糊蛋饼啊，每一样就非常的道地啊，难怪啊，每一个店都是人气名店啊。但是我告诉你，非常值得来排队。我建议大家找个周末起个大早因为这边是早市我们来桃园的南门市场，体会一下道地的桃园的小吃文化。中正市场有什么推荐？那边特色就完全不一样。对，中正市场那边完全是这个滇缅米干，对，米干是一定要吃的，米干的口感再加上他们汤头，跟配料都是非常好。我们制作人他说，其实这种有一种门派叫做布拉肠粉，布拉就是织布的布它就是直接这样拉起来的一种，跟茶楼那种裹在一起的肠粉是不一样的。这个派别就是这样子